姐夫再一起，别再好不过了，他也不会叫人来欺负我了。你走，你走，我再也不要见到你。你再也不要见我。是啊，我的眼睛是你给我的，我姐夫说，我欠了你恩情，我不要欠你什么。 阿斯，阿斯，不要！阿斯，眼睛还给你。我们再也不欠别人什么。 战事频繁，我军早已不堪重负。若非年年刀兵相见，又怎会给闯党人以可乘之机？萧大王此举，不光是为了宋朝，更是为了我们一众契丹兄弟们。 真如此，拿酒来。
永不更改。耶律洪基自当终身不见宋朝疆土，为你完此心愿。哎，慢走啊！慢走。干什么？走走走走走。谢谢。哎呀，怎么又是你啊？来，拿着吧。行了行了，走吧，啊！吃吧。怎么又吃这个？我不吃。嘘，皇上，您这是微服私访，一切从简。微服私访？哦，我大燕国出力，百废待兴，还得休养生息才是啊！从简，从简。好吃，好吃。是个黄粱美梦，但我从来都没有见过表哥如此开心。表哥，你不愿意醒来，那就继续吧。刘帮主得不到阿紫，阿紫得不到萧大哥。萧大哥得不到阿朱，想要报仇雪恨的，最终为平息战乱慷慨赴死；想要游戏人间的，最终为人间正道励精图治；想要妄图霸业的，最终因一己执念落得痴狂成风；想要安心当个小和尚的，最终阴差阳错为功名利禄所累，正可谓世事无常，一切皆为修行。从今日起，虚竹当放下执念，直面红尘。注定发生的任其发生，注定失去的任其失去，一寸欢喜一寸正义，都当擅自珍惜，精进不休，为匡扶世间正道出一份力。向往经纶佛法，却修得一身武功绝学。我痴迷儿女情长，却难以逃脱伦理之伤。我也曾拥有过披肝沥胆的手足之情，到头来却只能与大哥阴阳相隔，与二哥天各一方。我原本只求能在父母的溺爱下做个自由自在的公子王孙，游戏人间。现如今却目睹父母双亡，成了肩负百姓苍生的君王。既然
求之不得，不如忠于内心，一切随缘吧。也许一切流向皆为虚妄，也许一切生死离合、爱恨情仇、喜怒哀乐，不过是心障与无常。真正的圆满只有一种，那便是穷其一生，去做自己喜欢做的事。求世台收容弟子，带弟子脱离苦海。